来自美国的星巴克咖啡近日在杭州灵隐寺外开了一家分店，同当年尝试入故宫一样，一时间又引起了各方面的热议。这家昨天才开业的星巴克位于灵隐寺外的停车场附近，对面是刚开了半年的洋快餐肯德基。这家星巴克用复古风格装修，门前的招牌除了英文，还入乡随俗地加了一块中文楷体书写的店名牌匾。虽然店面不大，却同样客似云来。他昨天在微博上看到他的微博嘛，转的比较火的微博，然后就来体验一下这种感觉。星巴克开入灵隐寺，网上的反对意见不少，很多人认为洋品牌的商业气息与中国的传统文化格格不入。当年星巴克进驻故宫的尝试，就是因为网民反对意见太大而最终作罢。不过在店内喝咖啡的人就表现得比较宽容。星巴克是一个外国的一个洋文化，那么加上我们中国这么一个就是灵隐寺的一个中国文化来说，我觉得中西文化结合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发展。难怪说这年头流行混。